这两种时候不建议吃甜食，不然生命不会好哦。第一是咳嗽而且有痰的时候，当我们吃甜食，尤其是精制糖的时候，容易刺激咽喉，增加黏液的分泌，可能就会导致痰液的产生哦。第二是女性私密处因为念珠球菌感染而瘙痒的时候，念珠球菌本身就是以糖为主要的养分，而且摄取较多的甜食会使血糖上升，而破坏阴道的酸碱值，使念珠球菌有机会大量繁殖，然后就会造成私密处瘙痒反复发作。总之呢，少吃甜食绝对是有益无害的。快把影片分享给你身边那个爱吃甜的人吧！如果想知道更多健康小知识，欢迎按赞追踪我们账号。我是圆圆药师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